皇上以前曾经换过本宫的闺名兰花，一个很像皇后的名字。不知什么时候，皇上对本宫只以皇后相称。富察氏满洲镶黄旗，察哈尔总管李荣宝之女。王爷越是喜欢她，我就越得拿出狄夫金的气度，我得做得更好，比任何人都像一个正妻。皇后啊，你是朕的嫡妻，朕知道你并无坏心，可有些事情无需多此一举，惹得皇娘挑剔，也让六宫不如。臣妾明白了。中宫以养育皇嗣为要，你是中宫，你舍本逐末，不该如此。你坐这个位子只能稳不能进。皇后娘娘，您的年纪不小了，这一胎若不能保证母子平安，往后咱们富察氏本宫这一辈子还指望什么呢？都在为了富察氏。